看见大批远景攻坚，原本该逃窜的诈骗集团嫌犯却像是看到救星。嫌犯们气喘吁吁，反观被害人还能打电话报平安。你等我，等我，我等下可能去警察局啊。现在警察三个警察到了。原来被害人从事营造业，透过一夜市广告借贷，带着存折、提款卡到指定地点面交，却被带进公寓。他们有四位嫌犯，他有一位就是手持辣椒水，四个人扭打在一起，体型都比我瘦小，他们也压制不了我，他们也蛮狼狈的。当下四名嫌犯拿出电击棒及手铐，不过看看他们身材3:8，根本就不是对手，因为被害人体重有120公斤，力气不小，一番拉扯后只有衣服被扯破，当场反击 KO 嫌犯。被害人因为体型比较壮硕，没有被他们所控制，那在现场跟他们产生对峙，直到我们现场员警到达现场并立即去做攻坚，4-1却踢到铁板。诈骗集团想趁着暑假搜刮人头账户，却意外惹到魔王级人物，不止被修理的金细细，还全进了警局。三立新闻国华张兆豪。